这是换下来的，这是新的，一样都是艾利格啦哈，新的大概是这样，大概是这样，换下来的。大概也是这样。其实我真的看，我换2、3次还3次，我就觉得它厚度还有，因为它是这样嘛，这样装嘛，它的那个固定是这样固定。我就想说，它看起来没有差别，可是我已经调到那个箭头了。反正我懒得下去拍了，它那个柱子转的那个柱子转有这样的吧，差不多有这样一节，然后它那个箭头已经到这个地方，它到底这样嘛，就是大概是这样的 range，虽然还可以转啊，可是算了，就不要省那一点，我就换一换，一次工80。反正这不是儿童影片啊，皮带要，反正它是有没有那个磨的还蛮严重的，我记得它原厂要拿，我有点懒，有点懒，有没有？然后这是玻璃珠，玻璃珠其实也是还好。就是没有吃扁了，还是只有这个。真的都没有吃扁，有啦，有稍微啦，其实真的是还好。我再看一个，没有就是没有，对，可能刚好那2个是同一个工，同赛道的，你知道？真的没有，就只有灰尘多了一点，好吧。然后花镜我也有买了，它就是，反正它是很松的，我是觉得它卡不太起来。我摘下来，你看我几乎没有施力，它就掉了。就是我其实不太会看，你知道吗？滑线这东西我不太会看，只是这东西也不贵啊。你通常就是建议，就算你不换普利珠，你换皮带的时候就是换一下，通常是这样的。它是没有普利珠重要，但是它也是控制那个组件之一啊。然后这个就是那个普利珠的盖子，它好像原本就这个颜色吧。对，我刚才在想说，怎样温度太高了？因为我之前看过一个，好像是 FB 的吧，他好像我忘记，反正他就是保养，然后他拆下来，然后他那个好像是网工还是什么，然后烧了，你知道有点彩虹色，然后还说烧炭，我就想说，然后普利珠的钩就这样看，目前55000哦，55400，55400，5500，有没有？灰尘都只有到这边，因为皮带有没有越来越短，然后最高只能到这边，然后灰尘就盖在这里。我在想说这灰尘也太整齐了，
这里就不是灰尘嘛？我没有拿杀青器材。它原本就设计这样，就是好像是，它好像是一个涂层。但我其实真的忘了，我太久没有看了。然后这个就枫叶盘吧，枫叶盘，满满的灰尘。一样那个，有没有？我记得我上一次换也是28000了吧？这个皮带，可能我骑的比较，可是原厂就这样。那个磨痕，这应该就是磨痕的了。上面这一条，最上面这个就是原的，那就不是涂层。从有没有最外围一直磨，因为你看那个接触面啊，最外围这样子磨，然后一直到最内圈，然后最内圈那个就是皮带显示点。这样看就知道说，大概看一下，你就知道说，洗就好。主要是怕吃钩了，吃钩就是你皮带就会卡在那个地方，你要变速甩上去，它就会有一个顿挫感嘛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讲，大概就是这样。然后离合器，这东西我不洗啊，因为我也没有要拆啊。因为你如果洗要拆，完工就真的大了，好重，125，上次那个我买来就是115，也是很沉，但是网工明显的大了好几号吧，它应该只有，反正就这样看也是还好啦。其实Suzuki的东西，你要说它，对啊，它现在今天要吃灰尘，它就固定在某些地方，应该是灰尘吧？我不想碰，看着是灰尘。然后就是这个了，哇，真的很沉啊！出个力好。其实它那大弹簧蛮便宜的啦，就是不贵。我记得虾皮好像有300左右吧。一般的原厂，我这次买的料都是原厂买的，原厂经销商买的。因为如果不用杀青可能还好，对，因为主要是怕把那个黄油用掉，你知道。然后我们要买那个离合器夹，对，然后这就是我不想碰的原因。对，拿出来了，等下纸板放来洗一洗。因为它中间有个卡榫，在哪里？好像在里面吧，反正它就是有外面套筒再套里面的套筒，就有一个中间有一个轴就对了，然后它里面有一个黄油，那个东西你如果用杀青洗，因为杀青会吃油，它就会把它吃掉，就会卡。有没有那个声音？那个就是那个它有个卡榫在移动撞击。然后这边拍得到吧？那一根就是有没有凸起来那根？凸起来那根就是，这样。皮带是就是真的吃的蛮重的，可
可是你说它有没有裂哦？可能我车一直在起吧。其实皮带它也是有一个时效性的，有啦，这边有一点啊，有点裂痕。可是它也是旁边磨的啦，我说的是那种整条裂的，好像没有，主要还是磨的啦。不是要拿下，等下再拿。我也不想拿了，反正就是磨蛮多的啦。我记得它原厂的那个纸，光这个就有3条，那个白字就有3条，3条再多一点，然后光这个就有，它那是固定裁的嘛，所以反正至少有3条的厚度，你就看磨成这样，磨成这样就知道说。所以我现在尾数，我其实从掉到90，我还硬骑了有4000、4、5000吧，忘记了，没有算。然后这就海绵嘛，然后这个就是swagger，然后这上那个螺丝没有松掉，在那上面。对，然后所谓的启动杆这个东西，因为我换电瓶了，我就没打算要。我一开始在那边犹豫说，我到底要买启动踩把杆，还是要买启动电瓶，还是要买电瓶启动装置啊？它那东西，你就算台湾买，如果你是自己买回来装，你就会看到上面写济南铃木，对，它就是中国制的。然后我不确定，但是我有查到有看到，说跟之前4期5期的，就是以前化油器那时候是一样的机构，好像也不是化油器的，它其实在Adjust 125已经是喷油，然后说什么32计算机是位元之类的，他那时候还有采发杆，因为Adjust 125那个有突出的，不是鸟头的。我们的避震，然后我昨天出去，然后我才把避震调最硬，预载调最高，因为我轮胎没了嘛。凸起来的那一圈就是，你如果调到最松就没有那一圈。你想说大概1.5米米吧，了不起2米米，有差很多，真的差蛮多，因为它软掉了。然后这个内六应该是有孔啊，其实这也不难拆啊，但是我比较 care 的是弹簧。这东西应该也买得到啊，我是觉得麻烦。拆你就是先把这个螺丝松掉嘛，它那个就固定那个高度螺丝，转开拉上来，弹簧就起来，起来之后这边全部都可以拆了。这个都是公版做的啦，你看市面上多少？你不觉得中国卖1000多也长得跟台湾一样吗？只是颜色不太一样。我们的要。哎呀，太洗澡了，一个手滑，然后轮框。就是